了门，关了窗，熄了灯，闭了眼，什么着。你怎么又背那么多东西啊？你怎么老是不听话呀？陈总，你今天来我这边是有什么事情吗？还是有东西放在我这边忘记了？怎么没事就不能来了吗？还是说你还在生气呀？我有资格生气吗？而且我什么身份去生你的气啊？女的说了以后不能说爱了，我生啥气呀？没有生气，走吧，有什么事情去家里面做就好。你快下来吧，这儿那么危险，你快下来，注意安全，注意安全。阿英，阿英，你别这样好不好？别这样。哦，哎。能走你坐吧。阿英。你背那么多东西累坏了吧，刚才满脸都是汗水啊。今天我为你服务，你坐吧。你坐吧，从今以后不许再背那么多了。从今天开始你就不要再来我家了。我也老大不小了，家里面的人也出婚了，我该嫁也就嫁了。这样你一直来我家也不太好。阿姨，你开什么玩笑啊？表哥家的婚约我不是已经帮你解除了吗？不是取消了吗？陈总，你退婚的钱我会还给你的。那你也不能嫁给表哥呀，你都说了你不喜欢表哥，直到你表哥是你哥哥的呀。我也没有说要嫁给表哥呀，只是家里面的人也退婚了，我也差不多这个年纪要结婚了，然后这样一直这样的话不行的，至于嫁给谁我也不清楚，而且这也没管上。那也不行啊，现在都没个认识的，怎么可以这么草率结婚啊？结婚是因为爱才结婚的，而不是闹着玩的，得对自己的婚姻负责呀，也对自己负责是吧？如果你今天还有事吗？没事的话你可以走了，你要是想要玩一会儿也可以，你先玩，我去忙了。阿英，你今天怎么了？一直陈总陈总的叫，而且看你一直不高兴，还赶我走。你先别忙了，你出来，我有话对你说，出来一下。阿英，你刚才说什么现在不能说爱什么的，你是因为上次问我爱不爱你，我没有给你明确回答，所以到现在还生气对吗？陈总，你就别一直装糊涂了。那就是咯。阿英，你听我说，我没有回答你是因为我想要对你认真，我确实很喜欢你，但是要说爱的话，我就得对自己说的话负责呀。我不想你懵懵懂懂的就走进了我的生活，我想要你成长。陈总，你别说那么多了，我知道自己无知，也什么都不知道，我们不能就是不可能。阿英，我是四川人，我走过很多大小梁山彝族家里面，我知道彝族家的人都比较传统啊，所以我不想给你造成任何的困扰。陈总，你别说了，你放心，我不会给你带去麻烦或者是困扰，你先玩一会儿吧，我做好了饭，吃了饭你就先回去吧。阿英，这么久了我也了解了不少你的情况，你看你从小寄养在外公外婆家，没有跟爸爸妈妈一起生活，还被他们许配给了表哥，所以很多事情根本不能自己做主啊。我知道你很为难，一边是生你的父母，一边是养你的外公外婆，所以我没有明确的回答你爱不爱，因为我要保护你啊。我一直觉得你太单纯太善良了。陈宇哥，谢谢你一直以来都是为我考虑了那么多。阿英，
我要对你什么都清楚，什么都了解了，再决定说不说爱，再决定要不要一起走下去。我的话，我什么都经历过，不想你以后后悔你现在的决定啊，我要对你的未来负责才行啊，是吧？陈总，我也没有说什么呀，而且我也没有生气。走吧，我去给你办事。哎，那你别生气了哈，而且你得答应我，以后就算不能不干活的话，也不要背那么重的东西了。你不多跑两趟不就行了吗？背太重的东西对女孩子身体不好的，你以后身体不好的话，我可照顾不了你啊。陈宇哥，你说什么呢？我身体好着呢，快走吧，给你做饭吃。哎，这个傻姑娘太单纯太天真了，又害羞了。现在的姑娘我怎么忍心让她受伤呢？哎，不见听不着，想不成摸不到，两个人的依靠，一个人一只狗，一杯酒一夜，一下子